喂，我想吃饺子。你确定没打错电话？哎呀，我点了外卖了，但是他们家说太忙了，现在送不了。可是我就是特别想吃他们家的嘛。所以你就让我帮你去买。啊，到底谁是老板？不是不是，主要是你看看我因公受伤，我不能行走啊，不然我早就出去买了。哎，都怪我，都怪我太柔弱了，太容易受伤，都怪我。喂，你这个人要不要这么铁石心肠啊？这躺在医院的是海莲，那我看你还拽不拽？总裁，外卖到了，放那。哎，关秘书，嗯，你知道我们公司附近哪有饺子馆吗？饺子馆，啊，你在吃饭？你为了吃连命都不要？人为财死，养胃吃完啊！谢谢啊！你不是在吃饭吗？所以医院的饭是不能吃。嗯，你怎么喝得这么好？这么多买饺子大人送。闭嘴！食不言，寝不语。好好好，你帅你说了算，好吧？这为什么没有调料呢？董事长。顾锦云闹过绯闻，却偏偏请他来做公司的代言，你这是居心何在？我跟你说过，让你好好帮助锦云，你就是这么帮助的，把他的绯闻女友找来做代言，好让他每天来公司上班，这就是你的计划吗？董事长，您误会了。我没有误会。你有没有看今天的娱乐头条？已经找公关部去辟谣了。不要老是辟谣，要确保海莲娜对顾锦云没有一丝一毫的妄想。我们顾家绝对不会接受一个女模特的。好，董事长，请您放心，我会亲自处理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是顾家那讨人厌的老太婆吧？哼，太了解她的作风，老奸巨猾。住嘴！你不许这样说董事长。喂，他对你那么凶，你跟个小绵羊似的，你吼我干什么？我很好欺负。对不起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我从小父母双亡，是顾家收养的我，董事长对我有养育之恩，所以我不许别人对他不敬。你父母双亡啊，好惨哦。其实我跟你们差不多。你父母也过世了。他们是怎么过世的？他们，我爸。Hello。哎呦，你终于肯接我电话了。妈，你怎么给我打电话？你换号了？我要不是换个号码，你是不是就不打算接我电话了？啊，这位小姐，那个不好意思啊，我不买保险，再见。现在的人真的是推销保险一套一套的，太讨厌了。你这个骗子，啊，连这种谎言都能撒谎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讲的话啊啊啊啊！
怎么回事？他咬我。瞎喊什么？这里是医院，要打情骂俏回家闹去，腿都摔了还不消停。不好意思。这个什么、啊、送完了、啊。